男人不得已打开早就空空如也的冰箱，用手开始扒拉起箱壁上的水珠，可这样似乎还不过瘾。于是他索性放下身段，直接用手心缓缓地将碎冰聚拢到嘴边，接着像吸果冻一样吞到肚子里。这下男人终于长舒了一口气，将整个脑袋埋在了冰箱里，仿佛想这样永远待在冰箱里。可内心的委屈与苦闷还是在这一刻爆发了出来。没了同伴，自己永远也打不开大门逃出升天。但为了活下去，男人不得不做出个艰难的决定。于是第二天，